山高云深，刚好洗一洗这身俗气。百年老铁熬得干药性，却熬不干这人间烟火。世间的事，容得過火未必好，但才最難得。深海嘅力氣，需用這高山喉土嚟壓，普而清苦，剛好治一治你這身腥做。留到氣口，且看你能在烈火中涅槃。百年老客毛，今日借你爐純清火。枯茶敗葉遇上烈火，便是極品奇香。火候不到，呢層金皮便不敢獻世。時辰已到，這泥胎有故，該見見天日。給我破！看你這精靈脫殼的真本事，茶香入骨，這身精靈感指絕亮。一針探海，撥開雲霧，見着極品血肉，瞧着白玉肉，帶着濃椒拉絲，絕了，鮮甜入骨，這味道夠我再等上10年。食盡天下真味，終究是一場大夢。殘茶熄烈火，這山頭還是清靜些好。遠走茶涼，留着滿爐藥香慢慢散吧。